10月20日，第二届楚河汉界世界棋王赛在河南荥阳开战，来自世界24个国家和地区的象棋界朋友齐聚世界象棋文化之都河南荥阳，共同见证第二届楚河汉界世界棋王赛。此次棋王赛的比赛地位于荥阳的鸿沟，鸿沟是战国时期开凿的一条运河，它也是象棋里楚河汉界的由来。中国上古棋艺六国系与楚汉战争在这里相结合，形成了中国象棋文化。在这个与象棋有着深厚历史渊源的地方进行最高等级的对决，无疑具有非凡的意义。毕竟它是跟社会主义的核心价值观是相符的，它是代表了一种导向传递弘扬中国优秀的传统民族文化，特别对青少年，它的意义是很大的。本届楚河汉界世界棋王赛是由世界象棋联合会主办，中国象棋协会、河南省体育局、郑州市人民政府承办，是迄今为止在世界象棋界单局奖金总额最高的赛事。比赛的双方，一位是81年出生被誉为姑苏飞鹰的徐超，一位是89年出生被誉为棋坛外星人的王天一。两位棋王在鸿沟赛台上的对决，仿佛站在几千年的古战场，穿越时空与古人对话，引起世界各地象棋迷的关注。经过抽签，徐超抽到了令字牌，得令为上，他选择后手。比赛开始，王天一棋手第一步执红旗，兵七进一，先人指路。徐超不加思索，炮二平三，布局阶段双方便开始短兵相接。紧接着，王天一选择了让黑卒过河的不寻常变招，为此徐超陷入了久久的思考。徐超索性黑卒长驱直入，然而王天一早有准备，红旗左炮腾空而起。面对红旗的来势汹汹，黑方压力徒增，徐超赶忙设防。子力交换后，王天一优势逐渐扩大。经过5个多小时艰苦激烈的对弈，至83手，王天一勇夺第二届楚河汉界世界棋王赛冠军。两个人下一局这种对象棋来说超长用时的这么一个比赛，这个体验也是全新的。对手实力很强，然后过程也很惊心动魄，最后能赢也是超出了自己的预期吧。王天一、徐超两位棋王给世界象棋爱好者带来了一场精彩的象棋盛宴，充分展现了世界顶级品牌象棋赛事的精彩水平。那时候2015年，我们就想有这个初衷，要把楚河汉界、把象棋文化这一块宣扬出去。我们就给世界象棋联合会的霍震霆主席去找到他，把我们这个想法给他说了一下。这个霍主席呢，听到这个信息，他也非常支持这个事儿。在2年前呢，我们就在这里第一次举办的象棋赛，第一次的这个准备的不是太充分。第二届这次我们就把它精心打造一下，我相信我们第三届会办得更好，因为我们下一步要把这里真正打造一个象棋的研究中心、象棋的赛事中心。赛后还进行了第二届中国象棋文化论坛和大学生象棋文化主题辩论赛，旨在搭建象棋交流平台，共促象棋事业发展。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朋友们好。欢迎您收看象棋世界栏目，我是唐丹。今天由我跟张强老师一起为您讲解第二届楚河汉界世界棋王赛的精彩对局。这盘对局呢，大家呢可能通过网络呀，还有一些其他的媒体呢，已经知道里边的结果了。但是呢，时至今日呢，回味起来呢，仍不失一盘呢精彩绝伦的对局。下面我们就来共同欣赏这盘对局。嗯，红方王天一先走，先指路。徐超应以卒底炮，炮二平三。红方再走当头炮。黑方选择的是飞三象的开局。红方跳马。黑方是卒三进一。对，红方再出局。嗯，这儿呢，等于在开局阶段呢，红方就把黑方这个三路卒呢放任过来啊。对，从而引起一路呢比较激烈的啊变化。嗯，这个棋如果红方走马八进九呢，也是可以，相对来讲比较稳健。
因为这个马条这儿，它这个足呢不能轻易往下冲，对，往下冲呢，红方巴拉炮将来呢长起来呢有一些先手啊，所以如果挑这个，黑方也可以居九提，长局居九提或者马二进四，对，红方实战当中呢，他走飞边象，主要是将来这个马呢准备马八进七跳，对，同样是飞象或者跳马呢，就说的这两招棋呢，确实引起的变化呢不一样。嗯，张老师，这部红方象七进九还是以往的老谱是没有这种走法的，是吧？最近的出来，象七进九最近两三年吧比较流行，因为他的这个打法呢，就是想让黑方这个卒呢下来，红方将来马八进六呢进一步利用，对，从而引起呢这个争斗。红方这个棋的整体的思路呢，就是说放任黑方过卒，然后加快的大子的这个出动，然后去争取先手速度啊。但是黑方这个三路卒呢冲下来呢，也必然会形成一个比较强有力的这个战斗力，对，所以说这个到底谁能够获得的更多一些，也决定着这个局势啊这个发展的导向。黑方呢本来这个时候也有卒三级直接冲卒的这个走法，对，但徐超呢就选择了车九级，想稳住阵脚，就是说如果红方飞掉它，黑方就可以车九平二，把这个车呢再平过来，对，以后再马二进四马八进九，这个走法呢就相对来讲比较平稳了，对。而实战当中呢，王天一呢不给对方啊这个平稳的这个机会，还是希望这个棋局呢继续按照自己的这个调度去发展，而是走了进车捉卒。他这走法也很强硬啊，让黑方继续把兵冲下来。这个走法呢是最近比较少，对，一般是先打中兵，就是红方炮五进四打一将，然后黑方十四进五补一手，然后红方再兵五进一，你跳马他再兵五进，最近一段呢这个棋呢下的比较多，是应该说呢双方也是互有顾忌。那本局当中呢，王天一呢就是在流行的变化当中呢又寻找了一个相对比较冷僻的这个走法，我想可能是想给徐超呢更多的啊应变的这个难度。这个一捉卒肯定黑方不肯让他平白无故的吃掉啊，对，然后他就肯定卒三进一冲下来，对，这个时候红方再上马再去蹬他，又是一个先手，对，黑方再下卒，黑方再卒三进一，红方炮八进二。这盘棋的比赛用时呢，就是每个人啊这个有三个小时的自由用时，所以说时间呢还是非常充裕的，是两个人这一次呢在楚河汉界的这个地方呢，在荥阳，哎，荥阳的鸿沟啊，进行这场对决呢，也是引起了众多棋友的这个关注。两个人呢也是竭尽全力啊，打拼的呢，应该说非常的激烈。走到这儿，这个徐超呢就选择了马二进四，迅速出动幼子的这个走法。他也是想要先保住中卒。是的，就是。除此以外呢，黑方也有平卒的可能。那他想，那红方正好打一将。那红方必须要打将。对呀、黑方只能知士。十六进五。对，知哪个士呢？会有差别。这个。如果十四进五。十四进五。他这么一打，你只能跳边马。那只马二进一。红方再马六进八。这样呢，黑方右翼的压力呢就要大一些，因为将来红方马八进七以后呢，再马进八啊，大致这个线路吧。对。黑方这个。降位呢可能会更容易受攻，那黑方如果走十六进五，来这样这也可以这样啊，我们就省一点事儿，直接他也炮八平就打，对，马二进一，这样呢，红方在马六进八，将来黑方车九平六呢，这个老将啊可以向右出，那更安全一点，对，所以黑方十六进五会好一些，当然红方也可以向这边跳，跳他也是车九平六，车九平六一捉，下步还可以卒一进一，再来。逼迫红方表态，这个棋呢，黑方的走法呢也是成立的，也是一种可行的变化啊。那实战当中呢，黑方可能觉得这个阵型呢容易遭到红方的破坏，黑方呢就选择了马二进四，对，他想先把中卒给保住，以后再平兵。对，这个变化呢就是交给红方，看看红方呢怎么去进攻。红方呢，王天一这个时候呢也是通过
一段思考呢，他选了一个炮八进四。这步棋呢，就是最大可能的呢，来牵制住黑方这个子弟。对，当然说他本身这个炮长了一步再进，啊，是有点重复啊。对，但是他呢也能给对方呢一个心理的这个压力，因为黑方呢明显这个马现在不能动，对，正好动了中兵一打一将，这个不好补棋了。对，那黑方呢十四进五这招棋也是官子了，对，只能先补一手士。这招棋。当时呢，我也在现场啊。王琦就是走得比较快，他呢就是决定呢，用八路炮的牵制，来揪住黑方的这个车马，对，然后将来呢抢一些先手，对黑方呢也是不无考验。黑方这个时候呢就选择了一个马八进七，除此以外，直接跳马。我觉得黑方也可以炮三平四啊，挡住，将来车一平三出来，是也是一路变化。黑方呢。徐超呢选择马八进七呢也是想平衡出子，因为毕竟左翼这个马炮都没动，红方呢当然不能车六进四，否则黑方炮八退一正好就打双交换以后黑方就比较满意了啊，所以红方呢走车九平八，车九平八，然后黑方走车一平四，这个车一平四呢应该说呢走得比较稳健。除此以外呢，黑方呢，事后我们研究这个棋啊，黑方最严厉的反击啊，是走车九平六。哦，这个车九平六先弃一个。那张老师这棋不是肯定第一杆就是先车一平四保住这个马吗？保马呢也没有原则的这个问题。对。但是这个棋呢，就是说显得还是有些保守。如果车九平六呢，显得这个局面呢会更加的开朗。当时你也是在现场做这个直播讲解，对，这招其实我们现场也没有注意到啊。红方车六进四如果吃马，对，黑方就有一炮三平四的手段，正好盖住车。他下步棋这个卒三平四啊，比较厉害啊。对，将来六路车呢，还有一个进车啊，将来这个捉马这些。以后这个炮八退一，红方还得注意。对，所以说如果你车六平七的话，黑方就卒三平四。卒三平四，那你可能这个车还要再退回来。对，退回来捉卒，哦，还得这么喜欢，那他可能吃掉。黑方再吃，你再打车，打车的话再回来。啊，这儿黑方呢，应该说，等于是个先弃后取。对，对红方很精彩的这么一个，就这种走法对红方也比较多考验。如果红方兵六兵五级，黑方可以卒七级再拱，把自己的子弟再走活。是。那实战当中呢，黑方没有选择。对，他是车一平四，先保住自己的拐角马。对。车一平四的这个好处呢，就是先是马有跟了啊。对。那么红方也顺势呢走，上马。对，马六进七。对。这样呢，黑方这个子弟呢，就是感觉呢多少呢有一点受牵啊。那么黑方实战当中呢，就是想迅速来摆脱这种牵制，所以他选择了马四进三，这个棋应该说呢。两个人呢，在中局上呢，就展开了比较激烈的这个接触战。对。啊，红方呢，直接对车，黑方是不怕的。弱势，你在底下一将呢，他可以再退象，因为这个右翼的马炮就阵地比较结实。对，这个马四进三是一个很巧的一个走法。红方选择车六平二。这样呢，同时呢，捉着对方的炮，又打着对方的车啊，这个棋就是。双方这个争夺就是非常的激烈了。对，好，那稍后呢，我们再为大家呢继续讲解这个中局战斗啊，看看后面到底是怎么发展的。好，各位朋友，欢迎您继续回来。我们继续来观看一下王天一对徐超的这盘精彩大战。红方车六平二以后呢，黑方就选择了一个车四进一。对。红方如果车二进三吃炮，那是个这个大交换了。对，黑方可以进炮打马，将来还有一炮三平七的先手。是。这个棋呢，红方不肯啊，红方就这个时候选了一个马进六，继续前进。这双方这走法都非常巧妙。就是双方呢，在中局呢，像是两个这个，啊，
两位武侠的这个大高手啊，是互相对打起来，嗯，这个拆解的呢，令人眼花缭乱，嗯，对，因为双方六个大子啊都在，感觉都是每个子儿都有这种丢的感觉，对，这边吃着炮，这边吃这个炮，黑方呢，走到这儿呢，一个子儿都没有丢啊，对，所以说双方呢这个，啊，展开全部的子力呢进行这个战斗啊，嗯，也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这个中局战斗，对，而且每方有三个小时的自由用时，这种充分的去考虑这种用时的方法呢，就是说的，单方来看呢不容易走啊，嗯，特别大的漏招，对，因为有时候大家看惯了快棋，嗯，快棋呢它肯定这个漏洞要多一些，是，但这个呢有较为充足的时间呢，嗯，大家可以仔细呢去构思，我觉得这个赛制也确实有它的优点，对，嗯，我们的棋手呢应该说，有多种这个赛制，这儿呢起到这个啊各种这个比赛形式的不同呢演绎出的这个对局的结果不同。黑方这个时候走炮八退一来去转化，如果红方马六进七的话，黑方车四平二，通过这个交换呢黑方也可以满意，对，红方这个时候呢，嗯，为了去争胜啊，这个终于吃掉了黑方的第一个子，对，他走个炮八平五，对，这招棋呢，嗯，也非常的实惠，交换中先吃黑方一个士，对，就是红方呢通过这么一大圈的这个运子呢，嗯，终于是找到了黑方阵型上的一个小小的弱点，对，夺了一个士，接下来这是一个交换，对，进马灯炮，嗯，这儿呢通过这个转化局面嘛，就是黑方呢少了一个士，但是他仍然保留了这个过河卒，但是整体形势来看呢，嗯，我们就看到黑方这个左车啊始终没有投入战斗，对，这个左翼这个子力怎么去展开，嗯，这是个问题啊，就是这个地方呢大家觉得呢还是王天一呢拿到了这个优势哈，是，但是优势呢仍然不是那么显著，对，双方呢还是有很多战斗呢还是，嗯，要继续打，黑方走车四进一，四进一捉，因为这个马挨着太近啊，嗯，有一些战术手段，所以黑方这步升车呢也是必要的，嗯，红方马七退九，黑方马三进四，嗯，马三进四，走到这儿红方呢就接下来走得比较强硬，走车二进三来捉马啊，嗯，王天一和徐超啊两个人以往呢下的也比较多，对，徐超呢应该说出道呢比王天一早啊，嗯，但是王天一呢后来大家也都比较了解，嗯，他这几年的战绩呢非常的辉煌，那么他们两个人以往的战绩呢王天一赢的是比较多，对，从心理上来看呢应该说还是有优势的，是，那么徐超呢这个后手呢他这盘棋是走的也是比较顽强，特别是中局呢也显示出了比较高超的这种水准，走到这儿呢局面呢应该说稍差一点点，但差的并不是特别多，对，红方的子力位置要比黑方要好，红方主要是多一个士，嗯，就是说他进攻呢有些潜力，嗯，那么徐超呢这个时候走平卒捉炮，红方再把炮逃掉，黑方走马四退六，马四退六回来，对，就是说红方是多一个士绝对是肯定是好下一些优势一些，但是黑方的子力比较啊，嗯，结实呢也是有很多的回旋的余地，关键黑方也有一个过河卒，对，这随时这个已经进入九宫了，嗯，接下来黑方炮八平六，八平六这个把自己的左翼这个阵型调整一下，如果是嗯对了的话呢，嗯，这个棋就相对来讲呢变化少一些，是黑方更乐于接受，正好这棋要对的话，这个红方可能也不太愿意啊，因为黑方这个卒将来太近了，对，随时可以换一个士，红方肯定是马三进四，对，就跳上来争取通过对子呢，嗯，抢些先手，嗯，黑方炮六进四，炮六进啊，先炮六进，红方退车，嗯，黑方再炮六进三，对，再交换，对，这个过门呢也是必要的，对，因为摆脱红方对黑方七路马的牵制，嗯，红方再炮四进三，对，现在我们大家看啊，这个局面啊，嗯，转化下来啊。嗯，黑方最主要的就是七路马呢这个欠活，七路马比较弱，没有呢发挥出呢比较高的这个效率，是，所以这个时候黑方最好的应招呢就是应该走卒七进一，顺势把这七路马呢盘活，
啊，这时候职业足协对红方如果躲炮，这个卒过来也很大，黑方这个棋呢，暂时呢难以形成攻势。黑方这个阵型现在守的还挺好的。对，将来黑方这个炮啊可以退到底线去，那是最安全的。对，红方如果拱掉，黑方飞呢可能动作要慢一点，就直接把它换掉。那不是让红方过个三路兵了吗？对，我觉得。但是这个棋呢，黑方这个卒呢，对红方的威胁也比较大。是。无论红方怎么补士，对，黑方将来都可以车九平七，亮出来。那张敖这棋是不是最后形成双方都是少一个士的这种的？黑方这个卒呢，暂时不要摸士，先不换。对，这个卒呢先卡在这儿，到必要的时候呢可以再去换士。对，这个局面下呢，应该说黑方呢差的也不是很多，差一点点有限。是。所以说这个局面，如果黑方走出卒七进一呢，红方要想扩大优势呢，就是难度比较大。那也是。一种这个另一种较量，对黑方这招棋，我认为呢，没有走出来呢，是一个关键点啊。对，使局面呢又是啊，就是失去了一个很好追平啊，对双方距离的这么一个机会是啊。主要红方这个黑方这七路马太弱了。徐超呢是来自江苏队的这个选手，对专业呢也是十好几年了啊。是。有可能有将近20年不到。他在去年个人赛也是决赛战胜了王天一，然后获得了这个个人赛冠军，对，从而有这个参加这次世界棋王赛的一个机会。对，两个人这个对打出手，对，王天一呢是获得了去年的这个世锦赛冠军，现在实战当中呢，黑方就卒四进一了，这步棋就显得有一点着急，红方十四进五五一手。黑方如果再拱卒，这个味道就不一样了，红方就可能会逃炮了，对。然后黑方走车九平六，九平六捉了一下。红方炮四平九，他也是想看看对黑方的这个右翼有没有什么。红方这个炮呢运到这边去呢，就对黑方的右翼呢形成了巨大的压力。对。那么黑方走车六进三，赶快来增援，红方保住，黑方车六平四。来威胁一下红方的底势，红方呢这个时候走的仍然很积极，又去进车捉马。这个地方啊，双方到了一个最为关键的这个阶段。对，这棋又是黑方呢，这个实战走卒四进一，这个棋呢是一个败状啊。后来这招棋也是遭到了柳德华老师的批评，是因为这个棋啊，这个卒啊不能换士。那么黑方应该怎么走呢？如果走马七退六的话，也太委屈。对，黑方最为。有较劲儿了，应该走炮六退二，这样子对捉。红方呢？红方马如果马九进七，马九退棋的话呢，都可以啊。吃掉以后，以红方底下将它落势，黑方再车三平四，再形成杠子车。对，这个棋呢，黑方呢也可以。黑方虽然形势呢落后一点，但是这个仍然对红方呢有攻势。那马九进八跳进来了。对，那黑方可以车进一步。你车二平三吃，黑方可以车四平二。给你应对这个车，这样红方呢，如果对了车，他炮了平二以后啊，你这个马也要死。对。另外啊，我们来看一下吧。对，给大家摆一下。这个棋还是很关键的，打掉。这个棋红方还真不见得建好。那比如我车三进一啊，进一步。黑方底线一将，回象这个地方啊，黑方一定要先车子平二捉一下。对。如果你先车子平三，对方有这么一个手段，红方就红胜了。对。因为杀了中士以后是杀。他有一个车五平四再将马八退六车四进一马六进八，对，有这么一个手段，是个连杀的手段。对，所以说黑方不可贪功，要先平车。对，这儿的结果呢，应该说黑方是满意的。嗯，因为这个马肯定就捉死了，如果你再逃，他再车二平三，那黑方很厉害。对，这个，而且将来这个棋呢，他还有这个车二进四的手段。对，所以说这个棋应该说黑方呢，是非常满意的。对。所以说红方呢，说这个推炮打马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手段。对，这个棋呢也是黑方呢唯一能够摆脱红方攻势的这么一个最后的一个机会。对，而实战当中呢，黑方走卒四进一呢，他想显得有一些的冲动。他想看看双车炮吧，对，攻势。他双车炮想去攻人家，对，但是这个棋呢，毕竟啊，红方的这个进攻的威胁啊。就是红方未来的手段呢也很多，
是。所以这个地方呢，黑方可能把这棋想得过于简单了。嗯。所以说，黑方最佳的走法应该走炮六去二。对。仍然是有很多的战斗。嗯。这儿红方当然是不愿意换车，因为换了车以后，退方可以炮六去二把这个马打死。嗯。红方反而没有太大的优势。接下来黑方车四进二。对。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看到这个王天一啊。嗯。仔细的做了一个思考啊，对，因为从棋感上，嗯，来看呢，就是双方对攻各缺一个士，那么就看这种速度。对，当然速度呢是什么决定呢？是双方的位置啊，子力的配合决定的。对，那么红方呢，我们大家看到啊，嗯，它是四个大子进攻，而黑方呢是三个大子，所以说初步判断红方的战术手段要多于黑方。主要。哎，所以说这个棋呢，黑方呢初步判断呢就是一个草率的进攻，红方先底线一将，他只能落势了，他不敢对车、嗯。红方接下来先稳一招啊，对，先不弱势。黑方把这个中兵杀掉、嗯，红方这个时候马九进八，跳马。这个时候呢，应该说红方是胸有成竹了，嗯，已然是算好了，能够啊捷足先登了。那么现在双方呢最精彩的对攻战呢来临了，嗯。王天一呢？当时我们看呀、啊，老看有这么一个先棋后取，先棋后取，然后再下底炮。嗯，但是王天一呢走得更精确，他先送象，他这棋走得精妙。对，嗯，这儿的意图呢是把黑方的车呢引进来以后呢，让他这个车啊将来没有可能兵杠子车的机会。对，然后再回来防守。对，嗯，这儿你再带中炮，他可以出将。对啊，就是你这个也没有车五平六将的。只要你不是杀棋，我下步炮九进四一走，那红方就赢了。所以说这个棋走到这儿呢。嗯，黑方这个棋呢四面楚歌了，关键这步炮九进四太厉害了。对，你这边只要不是连杀，我就他先别入马，想来防守。嗯，那红方进车捉这个棋呢，就是黑方就是非常被动了、嗯、他已经没有办法了。红方这个时候可以放开拳脚去进攻了。对，接连走出妙手，因为你吃车他车八平六，炮九进四是杀。对，那么黑方无奈啊，他只要走一个退马，对，他也不能去连车，连车人对了，炮九退一、嗯，就把这个车呢打死了。对，红方在车二平四啊，这个紧扣肋门、嗯，走到这儿，当时我们一看，这棋已经没有办法了。对，黑方已然是基本上输了，但是这个徐超呢，走的还挺顽强。对，就是这个地方啊，嗯、王天一也有一个啊小小的差误，就是如果走出帅是更好的。啊、嗯，直接出帅。出帅这个棋啊，黑方就没得动了。将来这个一个边边就拱死了，他只能一将来保炮，红方就拱兵，将来还可以送象，对，因为这个炮离不开，等于红方黑方的大脚全被困死了。对，嗯，这个出帅呢是赢得最快更精彩的一个走法、嗯、这个棋我们啊爱好者呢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由于时间关系呢我们就不再细摆这个变化了。他实战是吃掉，你们看大家看实战，嗯，然后他将离军落势，然后退马，看起来、嗯、这个棋红方攻势殆尽了，实际上红方有妙手，车四平六有一个砍势。嗯，如当然最顽强是车三平二，车三平二。但是他炮九平七以后呢，一将呢，红方多炮、多子。对，嗯，你落象，他就车八平七吃掉。对，你杀不过他红、嗯，所以这个棋呢，黑方被迫退车，那么红方这个肋车发挥了一个决定性的作用，就是有一个弃车砍势的。啊，惊天杀手，嗯，妙杀，嗯，他只能上将，只能上将，然后他车六平五又一将，对，黑方如果走这儿呢，车五平七丢马了，他只能将五平六，这个时候红方走一炮九退一送炮，哇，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黑方如果车二平七，红方车八一退啊，下步车八平四就是一个赢面千里，是，黑方就守不住了，所以说这盘棋呢，最终双方呢这个棋王的争夺战呢，王天一呢是。这个战胜了这个对手，最后这个入局呢也非常紧凑。对，那么也感谢两位选手呢，为我们所有的这个棋友呢演绎出了一个、嗯、啊非常精彩的这个对攻战。嗯，啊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么这一次比赛呢，也是得到了荥阳楚河汉界大力的支持。对，荥阳市政府。嗯，好，谢谢大家。好，朋友们再见。朋友们再见。